大家好，今天是2018年12月29号星期六，今天加一天班，把圣诞假期漏掉的一期节目给补回来。今天咱们说两件事情，一个是中共中央政治局开民主生活会，第二个事情呢是又一名加拿大人在中国有可能被判死刑。先说民主生活会吧。12月25号26号这两天在北美是圣诞假期，但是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们很不轻松，这两天他们在开民主生活会啊，当然你听名字民主生活会应该是很友好很放松的，但实际不是那么回事儿。在12月25、26号这两天开民主生活会啊，在习近平任上实际上已经延续几年了啊，它不是今年才有的。但是今年这个会大家都注意到了，它的气氛比较异常。最大的异常就是今年秋天没有开中央委员会的全体会议，而年底呢却来开中央政治局的民主生活会。这个异常的气氛还包括近期盛传习近平的权威因为经济形势的恶化受到了质疑啊，你像总理李克强在12月份的两次演讲当中都不提习近平，北京青年报他的微信公众号还突然发了一篇文章歌颂汪洋啊，歌颂他12年前的一个改革创新，在12年以后他这个模式还被不同的省份所效仿。这篇文章它是出现在庆祝改革开放40周年大会上面习近平那个沉闷无聊的讲话之后，按照中国大陆那个一贯含沙射影的文风啊，那个政治环境夸奖汪洋开明就有暗示习近平平庸保守的意思，在一切向核心看齐的这个氛围之下突出一个二线领导人的政绩，而且呢还特别强调人家早在十几年前就这么开明了，那当然他就有暗示当前的一把手保守封闭的意味啊。这个解读在中国那个政治氛围下是成立的。那么民主生活会就是在这样的氛围之下召开的。所谓民主生活，名义上呢是大家撒开了提意见啊，畅所欲言，知无不言，言无不尽，美其名曰开展批评与自我批评。这个形式呢是在毛泽东延安整风期间搞出来的，目的是通过这种活动清洗党性，统一思想。我们先来介绍一下啊，所谓的批评和自我批评听起来是和风细雨治病救人，它是怎么能成为一种政治斗争手段的？开这种会的时候呢，一般主持会议的人就是当权者，会先做一个定调的发言，然后还会安排几个人做引导式的发言啊，就是安排几个自己这边的人上来先真诚恳切的自我批评一番，说啊，我就是因为有这个机械主义教条主义的错误，没有活学活用马列主义啊，对毛主席的思想啊领会不深，在工作中就蒙受了很多损失。自我批评完了以后呢，再话锋一转说啊，我的错误其他领导同志也有啊，啊比如某某同志啊，我给你提点意见啊，你受王明左倾机会主义余毒的影响比较深啊，在有些事情上就没有和毛泽东同志保持一致。然后其他的人也都附和啊，对对对啊，王明左倾机会主义对我们党的危害很大呀，啊我们都受了害，我们都认识到错误了，以后我们心中只有一个灯塔，那就是毛泽东同志。那在这种场合之下，和王明关系密切的那几个人他就被孤立了，如果你们不随着大流表态，在那个场合下就等于给自己贴上了标签，成了和主流相隔绝的小集团了，那过几天你们就等着被打倒吧啊。所以识时务的呢就只好也自我批评，表示要痛改前非，追随新的灯塔毛主席，这就达到了统一思想的目的。这个所谓的民主生活会，它本质上就是那个人民民主专政多数人的暴政在党内的微缩版。在社会上，人民民主专政它是通过群众大会的方式来开展，它没有尊重个人意见的公平程序，只要一个人领头大喊打倒某某某啊，把某某某揪出来，其他人也跟着喊，喊的嗓门够大呢，它就成了群众的呼声，它就代替了法律啊，某某某就真的被揪出来被打倒了。这种事情发生几次，所有参加的人那都会提心吊胆，生怕自己没有和多数人保持一致。那么同理，在党的领导层之内，这种批评和自我批评的会议上，被大家所集中批评的人啊，或者说是某种观点，
因为谁持这种观点大家都清楚嘛。一段时间以后他真的倒台了，失势了，那么以后再开这种会的时候啊，就会人人自危，生怕自我检讨不够深刻，生怕自己和倒台分子没有划清界限。在这种恐惧和自我孤立的气氛之下，领袖的地位就稳如泰山。这种民主生活会的形式，在毛泽东之后，邓小平曾经用来整胡耀邦，逼胡耀邦辞职，但是在江泽民和胡锦涛时代呢，被废弛了很长一段时间，习近平上台以后又重新捡起来。从2015年开始，中央政治局到年底都会开这个民主生活会。根据大陆那个叫郑之健的微信公众号的介绍，2013年啊，刚刚把它恢复的时候啊，那个时候习近平心里还不是太有底啊，说我恢复这个批评和自我批评的会议在中央政治局，大家听不听我的呀？所以他一开始刚恢复的时候叫做专门会议，从2015年开始就恢复了中央政治局民主生活会这个名称了。那回到今年的主题，因为之前有咱们介绍的那一系列异常的气氛，有种种间接的信号暗示习近平的权威受到的质疑，那当然这个民主生活会的主题就是如何排除噪音，继续维护以习近平为核心的党中央的权威。那么问题来了，现在开这个会对于巩固领袖权威的作用有多大呢？我是认为在中共领袖地位上升的阶段，这个民主生活会随大流表态啊，它确实起作用啊，对巩固领袖的地位是起作用的。在领袖权威已经事实上很稳固的阶段呢，其实是没必要搞的。在领袖权威下降的阶段呢，它就不太起作用了。你看毛泽东使用这种手段最有收获的时期，就是他在向最高权威冲刺的阶段，也就是1942年延安整风那一段时间，他将问鼎九五之尊啊，但是政敌呢还是有一定的势力，而他又不好直接用党内政变的方式大开杀戒把那些政敌干掉，所以他就想了一个比较有创造性的方法，搞群众性的整风，打着批评和自我批评的旗号，营造多数人的意见，在这个气氛之下呢，强迫他的政敌也跟着自我批评，随大流表态啊，等于就是把这个反对意见给压制下去了。因为他没有经过刀光剑影的那种杀戮性的斗争嘛，所以毛泽东把这个过程称之为惩前毖后，治病救人啊，看起来是和风细雨的，其实是达到了政治斗争的目的。可是真的等毛泽东到了权势如日中天的时候，他就不用再费那个劲了，他想打倒谁就打倒谁，人民日报上出篇文章就打倒了。而这个时期呢，就被邓小平他们称之为党内政治生活极不正常的阶段了。可是真到了领袖权威衰弱的时期，要站在领袖一边形成多数人的意见，那个场就不具备了啊，这个条件不成熟了，你再搞什么民主生活会它也起不到压服政敌的作用了，比如在江泽民和胡锦涛时代，所以他也就不搞了。而习近平呢，我觉得他现在可能就是步入了权威下降的时期了，早几年他是携反腐立威的这种强势，他搞这个民主生活会还起作用啊，大家都得跟着表态拥护他。可是现在呢，受到经济衰退的拖累，他的威信开始消散，那这种民主生活会就未必能起到多大作用了。我们的节目当中多次提到审视嘛，啊，审时度势那个审视，某种手段它本身能发挥多大作用，并不是一成不变的。那接下来的一个问题是，习近平的权威受到质疑和中美贸易战的进程是怎么个关系呢？啊，中美贸易战的进程是会让他变得更加强硬，还是更加脆弱，更有可能妥协呢？啊，我觉得应该是后一个。曾经有观点认为啊，川普的强硬啊，会造成习近平也更强硬，因为有人会质疑他啊，你如果在美国人面前怂了，那等于就是丢了大国领袖的颜面嘛。但是现在看起来呢，还不是这个形势。如果习继续强硬，它无助于国内经济形势的好转啊。确实，中国国内的消费它不振作，国内的经济它不那么争气。国内经济垮了，那些抱怨它不够强硬的人又不会动手帮习近平解决问题，是吧？那个时候他们的抱怨声音会更大，所以稳住国内经济是第一位的。为此，需要对美国人做出更多的妥协。关于中美贸易战的进展，这个话题不放在今天细说，
等这个中美贸易谈判代表团又见了面以后，有更多的消息出来以后，我们再来说啊。这个事情就会发生在一月初。接下来说一下中加人质危机的新发展。第三个在中国被抓的加拿大人，据称是那个无签证工作的加拿大女教师被释放了。今天早上的消息说她已经回到了加拿大，但是另外一个叫做罗伯特·谢伦伯格的加拿大人，他被指控贩毒，却面临着更加严重的判罪。这个人早在2016年在中国就被起诉了，本来这个一审呢是在今年的11月20号啊，他被判有期徒刑15年，但是中共那边的检察机关说啊，现在又掌握了新的线索，这个人有可能参与了国际上有组织的贩毒活动。一审呢是判轻了，所以法院又决定重审。要是按照新的罪名，这名加拿大人是有可能被判处死刑的。因为加拿大是一个没有死刑的国家，一旦加拿大人在海外被处死，那会有相当大的刺激。所以这头放了一个加拿大人，又升级了对另一个加拿大人的处罚，整体形式上还是升级的。孟晚舟的事情延续至今呢，我觉得中共的反应是经历了两个阶段。先是把非政治问题给政治化了，再然后是把政治问题用非政治化手段处理。啊，什么意思呢？先说什么叫非政治问题。加拿大逮捕孟晚舟，他是履行和美国的引渡条约，这个事情他是非政治问题。因为加拿大他在国际政治当中是个老好人，他跟谁都没冲突，他跟北京也没有冲突，不仅没冲突，之前关系还挺好，还在谈那个中加自由贸易协议。在西方国家里面呢，他对华为的态度也是很温和的。其实早在今年8月份，加拿大就受到了五眼联盟当中其他盟国的警告，就是说对华为的设备啊要当心。但是呢，加拿大一直都没有追随美国和澳大利亚的后尘，公开宣布弃用华为。所以在孟晚舟这个事情上呢，他是从美国提供的证据出发，认为孟晚舟涉嫌欺诈银行这个事情他是触发了引渡条约才逮捕孟晚舟的，所以这是一个非政治化的执法行为。中共呢反应是逮捕了一名前加拿大外交官和一名加拿大商人，以破坏国家安全的理由。这种反应模式是把非政治问题给政治化了。可是对待后面的两个加拿大人呢，又是把这个政治行为用非政治化手段来处理。一个是没有工作签证的加拿大女教师在中国教英文，这种事情很多，可查可不查，但是给抓了。看起来呢是一个移民事务的常规执法问题，其实呢是用这个事情向加拿大施加压力，这叫用非政治化手段处理政治问题。现在呢又要把对另一个加拿大人的判罪升级，看起来呢是一个普通的刑事案件，就是贩毒案，但是也是同样的目的，向加拿大施加政治压力。当然说到这儿呢，肯定又会有人跟我抬杠，因为这个杠呢它是一直会抬下去的，就是会问为什么加拿大抓孟晚舟他就不是找了个借口用执法达到不可告人的政治目的呢，这个问题呢我在几期节目里面都谈过了，其实它就是一个常识鉴别的问题，关键在于这个司法体系它本身的独立性和严谨性。在法治国家，不仅法院完全是独立于政府的，就是属于政府体系的那个司法部，一个案子进入司法程序以后，总统都不能够直接干涉，说撤诉就撤诉的。但是在中国呢，它没有这个界限，把政治问题非政治化手段处理的典型大家很熟悉嘛，就是形形色色的嫖娼案和逃税案。对于给政府找麻烦的人，政府他不会说我要打击报复你，对不对？他给你找一个嫖娼的罪名，以非政治化手段处理。你看，连一个调查公车私用的公民志愿者，广州的那个欧博都被嫖娼了，你要是个做生意的人呢，就给你安个逃税的罪名，都是以非政治化手段来处理，他不会公开承认我就是要整你。因为在中国司法不独立，程序不严谨，司法就是当权者手里打人的棍子，他安上任何罪名都是非常随意非常容易的。政法委说，这个加拿大人要判死刑就判死刑，没有证据你公安也得给我找出证据来，说要轻判就轻判，有证据也可以忽略，是这么个区别。以死刑相要挟呢，
目前就让整个事件有了更强的人质色彩啊！你看都有撕票的危险了。目前这个形势啊，我觉得客观效果上能让国际社会认清楚两个问题。第一，是中共可以完全随意的在不同规则之间切换，它一点障碍都没有，它一会儿把非政治问题作为政治问题来对待，一秒钟之后呢，又可以颠倒过来，把政治问题呢用非政治手段处理。西方人是受不了这个的，按照西方人的习惯，一个事情啊，先要给它归类，归到哪个范畴、哪个类别里面去，按那一个类别的规矩来办，所以他们会意识到完全没有办法按照现有的规则和中共打交道。第二个问题就是，那几个被抓的加拿大人呢，这不是中共在单一的事情上过激的反应，而是他根本性格的体现。以前呢，是因为他力量比较弱小，他压抑了自己的真实想法，现在觉得肌肉比较发达了嘛，所以显露出了本相。这也就意味着，不管你是谈贸易问题，你如果要就贸易谈贸易，或者就这次加拿大人被抓的问题谈法律问题，就法律谈法律的话，你都没有办法让双方的关系稳定下来，你都没有办法阻止类似的事情今后再发生。有了这回就有下一回，这回就算加拿大妥协了，以不引渡孟晚舟换回了那两个加拿大人啊，涉嫌贩毒的那个加拿大人也不用判死刑了，就按一审的有期徒刑15年来判。但是呢，经过这一次，你只要让中共看到了你的软弱，以后同样的事情随时有可能再发生，一有事情谈不拢就抓你两个公民，就迫使你让步。所以你不管和中共签任何协议，贸易的也好，司法方面的协议也好，你想让他守约啊，都得在你所谈的事情之外施加广泛的压力。什么意思呢？比方说对待中国国内发生的宗教信仰迫害，对维权律师的迫害，西方国家必须以坚定的立场反对，你的态度越坚决，行动越有力，中共就会去衡量，他觉得你是一个有分量的对手。在另一个冲突里面啊，比如孟晚舟这种事情发生了，他就会盘算，连跟你利益不沾边的事儿，为了一个比较抽象的原则、抽象的承诺啊，你都这么认真，你都这么较劲，有行动力，那我真要抓了你的公民当人质，那你还不把房顶都给掀了啊？他就会有顾忌了，这是中共的思考方式。所以今天发生的外国公民在中国频繁被逮捕的事件，还不仅仅是加拿大啊，因为后来有媒体披露，其实什么英国、澳大利亚呀、瑞典呀，之前有很多公民在中国被抓，之所以频繁发生这种事情，这也是西方政府长期在人权这一类问题上敷衍，给中共造成了软弱这种印象的后果。美国的马格尼茨基人权问责法问世以后，对在全球范围内显著侵犯人权的人采取制裁措施，包括限制他们入境美国，冻结他们在美国的财产等等啊。那么这个法案提出来以后呢，美国去年确实提出了一个制裁名单，名单中包括原北京市朝阳区公安分局局长高岩啊。这个高岩他对维权人士曹顺利拘押期间死亡负有直接的责任啊，虽然说这不是一个很有力的举动，只处罚到了一个公安分局的局长，但是呢，它传递出了一个明确的信号，就是美国通过了这个法案，它就一定会去付诸实施。它能够在贸易领域之外，在整个这个中美交往的大环境当中，去给中共施加一种压力。今年的马格尼茨基人权问责法，政府方面提的制裁名单呢，还没出来。像新疆在教育营的那个直接实施者新疆省委书记陈全国，还有我们昨天所说的王全章案的相关人员，像那些法庭人员，还有迫害王全章和他妻子李文足的相关责任人，都应该包括进这个制裁名单里面去。其实加拿大也有类似的法律，叫做外国腐败官员和受害者正义法，也应该认真考虑实施啊。这一类法律的特点是直接作用到个人，他们不能够以执行上级命令为理由逃避责任啊。其实西方国家在和中共打交道过程中呢，得是看到这个差别。中共搞西方国家呢，是抓他们的平民啊，因为西方的民主政府嘛，他比较在意民意的情绪，对于平民被抓以后呢，反应会比较大。而中共呢，你要对付他的话，真得是从权贵和这些腐败官员入手啊，他才会在意，才能把他打疼。就是说要抑制中共的
不仅是他的某一两项行为，而是要抑制他的那个根本性格。你要抑制他这个性格，就得从多个角度、多个渠道入手啊！你不能说他跟你讲在商言商啊，你就在商言商，我们只谈生意不谈别的，那你就真正失去了制约他的渠道。他的那种性格被抑制之后，中国国内的健康势力才有可能逐渐成长。健康势力成长了，社会才能趋于理性，中国才有可能跟世界良性互动，才有可能被纳入到那个规则体系里面来。这对中国的未来和对世界都是有好处的。也就是说，西方国家在抱怨中共不守规则的同时，他们自己得跳出就事论事的框框，得大大方方的讲政治，对中共在多方面的不良行为加以谴责，而且采取实际行动加以制止。总结今天的话题啊，我们是分析了最近召开的中共中央政治局民主生活会，还有习近平的权威受到质疑这个处境，以及中加人质危机又有升级。哎，其实说的再明白一点吧，今天西方国家在和中共打交道过程中所感受到的种种麻烦，很重要一部分原因，那是因为以前的历届政客扭扭捏捏、蝇营狗苟啊，所以不断的被对手所轻视、所试探，也逐渐的消磨了自己的谈判力。在和中共这样的政权打交道的过程中，行为上当然得有理有据啊，同时也得符合你自己的法治自由的原则，同时把中国民众和中共政府也要做清晰的划分。但是呢，心里面他真得有那么一点有道伐无道的气魄才行。那今天这个话题就聊到这儿，谢谢大家啊！在 YouTube 上面，我们是下个星期一再见。